斯特利亚主要关心的是文史馆，这个不是的，不是文史馆，就是国际艺术村哈。是。可能我们提供的资料哈还不是那么详尽的，他们可能有一些误解，说以为我们要盖一个新的哈国际艺术村的，所以他们担心会成为文史馆哈。那我可以理解他们，但是我想我们会充分跟他沟通哈，那么让他了解说，其实这个是已经寄存的哈。客家的历史建筑啊，还有古迹啊，那么这些呢已经整修的差不多了，然后再加上哈、啊、当地的一些公园哈、啊，还有一些我们像那个新瓦屋的保存区哈、啊，几个地方连接起来的话，它其实可以在一个都会区里面呢，可以完整展示客家开垦的历史，还有展现那个文化啊，所以呢，将来如果开辟成一个国际的艺术村的话，未来每一年呢可能会邀请不管是东南亚、欧洲哈、啊。美洲哈，还有甚至包括日本哈，很多的一些艺术家啊来到那边进驻的话，那么我想对未来文化交流呢哈，客家文化的推广呢，会扮演非常非常重要的角色。